第三，嗔不受毁戒。要菩萨嗔恚，除出言，亦犹不喜。仆役手打，或加杖石，残害恐怖。嗔恨增上，犯者求悔，不受其忏，皆恨不舍，是名第三波罗夷处法。这是第三嗔不受啊，不受忏悔这条戒。这一条戒是表示我们呢、没得圣道的人呢、这个愤怒的心呢、真是太难降服啊，所以也治了这一条戒。要菩萨嗔恚，这个要菩萨昨天我们讲过啊，当然这一这欲切菩萨戒通于在家，也通于出家，所以这个菩萨也通于在家菩萨了。嗔恚就是心里面呢、愤怒，但是这个戒文上没有说呀，因为什么嗔恚啊，或者是对方啊阻挠你。你有嗔恚，或者对方啊并没有阻挠，但是不满你意，或者你嗔恚，总是应该有一个原因的。但是啊，这个发无上菩提心的人呢，应该长时期的修修圣道，来调伏自己的烦恼。不管对方是有理的，对方是无理，菩萨这一方面不应该愤怒，应该有这样的意思哈。除出言，他内心里面愤怒啊，并不停留在内心里面，他表现在他的语言上啊，就发出来啊。这个粗恶的语言，也就是暴恶的语言啊，那可能啊有一些回辱性的话说出来啊，亦犹不喜。这个发出来的粗恶的语言呢，要是他的嗔心呢轻微呀、那么这样发作一下也就没有事了。但是这个嗔心太重了啊，所以发出来粗恶的语言呢、内心的愤怒还不能停下来啊，心里面还是愤怒。拂衣手打，这是啊发心里面愤怒，发出了粗恶的语言，又一手来打对方，或加杖石啊来残害，来恐怖对方。这就是三业都是很有严重的过失啊，所以这上这个嗔恨增上啊，这就是来做一个结论哈、这是可以看出来呀、这个菩萨他这个愤怒啊是非常的厉害哈、特别的啊有力量啊，要增上。犯者求悔，不受其忏啊，这个地方说出来。就是处犯他的人呢，请求忏悔啊，向他道歉了啊。而这位菩萨呢，不接受他的忏悔，皆恨不舍，他内心里面呢郁结这个恨呐、这个愤怒啊，还不能弃舍。这样的情形呢，是名第三波罗夷处法，这是第三条大戒啊。这是、这个
这个内心的愤怒啊，这么样的严重啊，已经的向对方啊触发了对方啊，对方还不能饶，还不能饶恕他，他些修了忏悔还是不能够停下来自己的愤怒啊。那么这个菩萨啊，这个大悲心呐、啊，违背了他的大悲心啊。他原来发慈悲心呢、啊，饶益一切众生，有所违背啊。所以是这是第三个这三条戒。要菩萨谤菩萨障，说相似法，赤焰见利欲相似法，这是第四条啊，谤烂正法界。这个谤正法，烂正法啊，有这两个意思啊。要菩萨谤菩萨障啊，要是这位呀、啊、发无上菩提心的呀、啊。菩萨他谤毁呀、啊、菩萨障，不是就是大乘佛法，但是大乘佛法里面包括小乘佛法在内，应该这么说啊。这个谤毁呀、啊、佛法，说相似法，这个说相似法就是一个烂字，来混乱正法。他宣说一种啊与正法相似的一种事情，啊，不是正法，但是与正法相似。这个佛说的正法，我们学习修行，我们能够得圣道，啊，这个相似与正法相似的不是正法，我们要学习要修行是不能得圣道。还能够增长邪知邪见啊，所以这件事在佛法里面说是非常有大过失的啊。是痴言见利，这个痴言这个字就是火烧起来叫痴言，在这里说就是非常的显著，非常的明了，就很容易知道的啊，叫做痴言，就是很显明的啊，建立这个相似法。这个建立就是原来没有，他现在啊自创一格，自己自己发明的哈、啊，或者自己的不如理作意，或者是有人啊教授他哈、啊，他建立这样的相似的佛法。这个相似法究竟什么是相似法呢？这个《玉器师的论》里边呢、啊，你们各位都有哈。这个《玉器师的论》里面呢，这个八七二页哈，这个第三格，云何名为相似正法？啊，为料有啊。二种相似正法，一是教正法，二是行正法。啊，这个教就是佛说的，与佛说的正法相似，这个行和佛说的修行的方法法门也相似。要与非法生是法想啊，显示非法亦为是法。这底下边呢，很长一大段。啊，我就把前面这一段呢，大概的说一说哈。要欲非法生是法想，要是这个人呢，对于他不是佛法啊，认为他是佛法，你做如是想啊，显示非法亦为是法，这个不是佛法，认为是法。你这样显示啊，令他于中生正法想，如是法教，实故地故，非是正法。这样的非法的教授啊，你的确是错误的啊，是不是正法？而复相是正法显现，
是故名为四教正法。要广为他如是宣说，令他受晓，以致修行，忘其法想啊，悉诸邪行。是而至骄慢呢、啊，称言，俄能修饰正行，应知是名是行正法。啊，是这样意思哈、啊。是微广宣说相是正法，浮说中间运脱难越啊。是初法等五种，次根等诸见，非处恶作等。后报恶戒等，这个颂啊，就是下边这一大段文说的意啊。这个中间应该在相是正法之前说出这个颂，但是这是前面已经说了一段了，中间说这个颂啊，所以就是中间说颂。或者我们再念一段啊，诸意如来所说法教相似的文句，与佛说的正法。相似的文句，于诸经中啊安置为经，啊这样事情，于诸律中啊安置为律，如是名为相似正法。又有增一或损减见，增一虚事，损减实事，啊，这个增一或损减怎么解释呢？是增一虚事。这个虚妄的事情啊，加上一个虚妄的事情，损减这个真实的事情，比如说是啊，做善有善报，做恶有恶报，你修修圣道，你就能够得圣果，这是真实的，但是他去啊损减这个事实，那么这就是、啊。由此方便于无常等种种异门广为他人宣说开示，如是如是自他习行，如是以名相是正法。这是一个意思哈，就是增一虚事，损减实事，这一类的事情，这都叫做相是正法。又于宣说布特伽罗所有经典写取分别，说有真实布特伽罗，如是以名相是正法，啊，这个意思是说，宣说布特伽罗所有经典呢，布特伽罗是假有的，但有假名啊，没有实体性的。但是这个人写取分别说有真实的布特伽罗，真实有我，啊，有说取取者。如是以名相是正法，又于种种假有法中啊，这个欲切实的论呢、啊，是主张无我论的，和大智论这个意思相通的啊。由于种种假有法中啊，宣说开示为实有性，啊，这个假有法中啊，名言安立的一切法都是假的。用名言安立都是假的哈，如果你认为那是你认为那是真实的，这就是相是正法。我感觉到啊，这个唯识的经论里边呢，他常常提倡这一点，名言安立的都是假有法，他很重视这一个道理的哈。如是以名相是正法，又于远离一切细论呢、啊，究竟涅槃，分别为有或为非有，说为有性或非有性啊。如是以名相是正法，这个地方在啊《杂阿含经》也是这样说。你对这个入无余涅槃这个涅槃的境界。不可以有种种名言的细论的，这也是很甚深的义理。又有一类布特伽罗作如是说，世尊宣示称扬赞叹呐、啊，密护根门，由是因缘呐、啊，宁不施舍，
这个佛赞叹呢，密护根门的这个法门，就是我们的眼耳鼻舌身意啊，不要放纵它去在舌声香味触上放逸，要修止观的人，修禅的人呢，要修这个法门的啊。那么这个布特伽罗呢，由是因缘宁不是舌，就不眼睛再不看一切舌哈，乃至于法不以意思，不用啊你的意去思维观察，这是太过头了哈。而不细念观思众舌，乃至意思为诸法，就不这样做了。如是以名相是正法，又闻四座宣誓称叹呢，简净而住，便作誓言：是宁无久宅，不测量他。哈，余应回者而不呵回，余应战者以不称战。这个佛世尊宣誓称叹呢，简净而住，就是少事。少事少业，寂静而住。听见佛说这样的法的时候，你便作誓言：宁无久宅，不测量他。好，对任何人不要去分别哈。余应回者呀，不要回；余应站者也不应，也不称赞，而不有所呵回称赞。如是以名相是正法。又闻世尊宣誓称叹呢，何其源于，应该和人与人之间应该和气一点，说话的时候要有远一点。便作誓言呢，受莫言戒，度无言说，为积善哉。这也是太过头了。如是以名相是正法。这下边呢一大段呢，我不想再就说到这里，但是我希望各位都读一读啊，里边有很多我们应该学习的啊。是持言建立于相是法，要心自解或从他受。这个建立的相是法，这个相是法从哪里来的呢？要心自解，要是他自己内心的虚妄分别，就会有这些相识法的建立。当然呢、啊、这个情形呢，也有的人呢、啊、他就欢喜心里面去思维事情。这个佛法也是主张啊，闻思修三会，这个思维专精思维是也主张这样做。但是你专精思维之前，要有闻所成慧啊，就是听闻佛的圣教，然后内心里边呢依据圣教去专精思维，这样子它有一个规范呢，你就不会有错误哈。现在这个人你要心自解，他就是没有规范，不愿意阅读经论，但是愿意啊静坐，心里面去深入的思维，就容易出岔头。或从他受，或者从另外一个人呢禀受一种邪知邪见的法哈。这个相识法就是这么来的哈。这个相识法，刚才说了，就是能够混乱佛的正法，耽误了很多人的宝贵的光阴啊，引起很多人的邪知邪见，自己还不知道哈、啊。是说这件事啊，所以自证密条戒的确是需要哈、啊。是名第四波罗蜜诸法，刚才我们呢阅读《欲切实论》这个文呢，能不违反相于相事法，不犯这条戒、啊、还不是容易，还不是容易的。这可以看出来啊，我们佛教徒啊，你要想要啊，不犯你所受的戒，非要学习佛法不可，
不然你都不知道这件事，不知道这件事，什么叫做正法也不知道，什么叫做相似的正法，相似的法也是不知道。这就是啊，我看就是我们今天佛教还就是有这个问题。这个学习佛法呀，我曾经说过哈，得少为如是不对的。最低限度啊，你要得到正知正见，你要达到这个程度，然后你才可以用功修行，才不会走岔路的。这个要说是特别的广学呀，人都是有与生俱来的懒惰，就是不愿意多学。但是这件事，一个是根本就不学，那是有错误啊，也应该说是犯了不识戒啊。要是学你最低限度要得正知正见，所以说我不去做大法师啊。但是你得正知正见，你自己修行啊，不会走岔路，应该达最少要达到这个程度。是诸大士啊，以说是般若依法，要菩萨起增上烦恼，犯依法是菩萨戒。这是把前边的这个四般若依法列出来，这下面是诘问，这诵戒的人呢，就是问这个共同受戒的、共同啊诵戒的这些菩萨哈。诸大士是已说四般若依法了，要菩萨起增上烦恼，犯依法。要是这位大心的菩萨啊，他的内心里面呢，发动了啊增上的烦恼。这个这里边呢，把烦恼分成啊上中下，啊分成三品。现在说是这位菩萨啊，发动了上品的烦恼，啊，就把前面这四条戒都犯了，犯依法。或者是这四条戒完全都犯了，或者犯其中的一条，十菩萨戒，那么你所受的这个菩萨戒体也就死掉了，就是心里面没有这个戒体了。这个十菩萨戒这件事呢，这个在这上面呢，我们昨天说了啊，他没有这个杀盗淫妄这四条戒没有列出来，那四条戒和这里的四条戒性质也不同，但是你要犯了违犯了杀盗淫妄的四条戒，你也是死不是戒，也是死掉了。好，犯了这四条戒呢，但是这上面说了哈，犯这四条戒呀是要增上烦恼。你要犯了这四条戒的话，就是菩萨戒；要是杀盗淫妄这个四条戒，只要犯就是犯了，不论你是不是什么烦恼，不论那个的。那么那四条戒呀，要是在呀声闻戒里面，那是不能忏悔的，不通忏悔哈。在大乘佛法里面呢，还是可以忏悔，但是啊。要见光见化，见到瑞相才是罪是灭了。罪是灭了，可是也有点不同。如果你是一个比丘的话，你要犯了前面的在那个杀盗淫妄的四种戒，现在你能够诚心的忏悔呀，见到光明瑞相，罪是灭了。但是这个比丘的身份呢？菩萨比丘的身份是不能恢复了，只可以做呀菩萨优婆塞，不能做菩萨比丘，不可以了。这里是这个地方呢，这四条戒啊，如果你是上品烦恼犯的呀，这个戒是没有了，这个戒体没有了，没有了，但是啊。你还是无上菩提心呢，还能再发动起来呢，
应当更受，你可以再受这个菩萨戒，再受可以重新发动起来。因为这四条戒呀、啊，你犯了啊，没有忏悔法。这上面，我们看后文啊，会知道这个玄奘大师翻的那个《欲界菩萨戒》说的详细一点。这个没有忏悔法，但是可以重受，可以重受的。这个增上烦恼这个地方啊，就是可是、啊、有点事情哈、啊。怎么叫做增上烦恼呢？这个《欲界菩萨戒本》就是玄奘大师翻的呀、啊，他列出来四个条件哈、啊，就是烁烁现行都惭愧啊，一个深深爱要啊。见识功德啊，深深爱要见识功德，烁烁现行啊，都惭愧，烁烁的呀、啊，现出这个烦恼犯这个戒，或者贪心犯戒，或者嗔心犯戒，或者愚痴心犯戒哈、啊。这个烁烁现行啊，这个宗喀巴大师的解释啊，怎么叫做烁烁现行呢？就是犯戒的时候烦恼特别重啊，没有惭愧心呢、啊，深深爱要见识功德，这样做是有意义的，还想要再做。你并不是已经做了两次哈，就是你犯了这条戒以后还想要再犯，这就叫做烁烁现行啊。这样讲哈，所以现在都惭愧心啊。这个自己不敢讲的惭愧，也不怕人批评啊，这些事情，说说现行都惭愧呀、啊，是深深爱要。对于这个犯戒的事情啊，他心里面特别欢喜，他认为这是有功德的事情，不是有罪过的事情。那么这就是上品烦恼，这叫做上品烦恼，就是增上烦恼哈。梵译法师菩萨戒。那么这个中品烦恼和下品烦恼呢有什么不同呢？就是感觉到这是罪过，你有这种心情啊。如果有这样的心情呢，也就有了惭愧心了。所以这四种可是也是这样犯戒了啊，但是有一点惭愧心呢。这感觉到这是罪过，这是下品烦恼。下品烦恼，如果这四个条件呢，你啊缺少一个，这四条里面呢，你缺少一条啊，可是呢，你不感觉到是罪过，这四条里面缺少一条，你不感觉这是有罪过，这是中品烦恼。这个宗喀巴大师这么解释，好，在那个《菩萨戒论》《菩提道菩萨戒论》上这么解释。这个只是看到他这么解释，这才可以这么解释。如果不看见这个书，很难分别啊。这个上中下是烦恼，怎么分别呢？这样解释哈。这个要菩萨起增上烦恼，犯依法十菩萨戒，应当更受。这是今问诸大师世中清净法。这个诵戒的这个人呢，他这样念到这里的时候啊，向同诵戒的菩萨问啊，大众清净不清净，有没有违犯啊？要三说，说三遍啊！诸大师世中清净，莫言故事事如是事啊！这个诵戒的人，诵戒的这位菩萨，这问了三次以后，大众都莫言，那就表示大众都是清净的，没有违犯啊！这件事就是这样奉持而没有违犯。
这个藕益大师解释这个文呢，他说啊，如果是啊，你有违犯的话，你立刻就要忏悔。好，如果违犯呢自己忘了，送戒的时候啊，这个送戒的菩萨问的时候才想起来，那这时候应该怎么办呢？应该呀、啊，向同送戒的菩萨、同意的菩萨，你刚才你这样说，他能同意的那个菩萨，你向他说，我违犯了哪一条戒，等送完戒以后，我得忏悔。啊，这是要是有菩萨同意你，你感觉他会同意你的说法，你就这样子；要是不感觉到有人会同意你，你自己作念啊。等送完戒以后，我再请一位清净比丘，我向他忏悔。这样说呢，就不犯这无常的罪。啊，这样说是这个，这也就是诸大师世中清净莫言故，实是如是事，也就是合法了。啊，这样意思。诸大师，此菩萨众多突击罗法。是菩萨摩诃勒伽诃说啊，前边呢这个四波罗蜜已经说完了，现在是第二大段，有四十一清啊，四十一个突击罗法啊，这个是轻微的轻垢罪啊，分三科，第一科是总标，第二科别列，第三科是诘问，现在是第一科总标。这个送戒的菩萨还是。诸大师，此菩萨众多突击罗法，下边呢列出有四十一清啊。这个突击罗翻个中国话翻个阿座，这个阿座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我们身犯身体呀的行动有所违犯的话，这是不清净的事情，叫做阿座啊。这是不清净有罪过的啊，你叫恶作。如果是语言上有说错了话啊，那叫恶说啊。这两种都叫做恶作啊，都是不清净有过失的事情。是菩萨摩诃勒伽诃诃说啊，这是和前面一样啊，一样的意思。是要菩萨住律瑜界。于一日一夜中，要佛在世，要佛塔庙，要法要经卷，要菩萨修陀罗帐，要菩萨摩诃勒伽帐。这是啊，这是四十一条里边呢，第一条就是不供养三宝戒。这受了菩萨戒的菩萨，一日一夜都要供养三宝。如果你不供养三宝，你就犯戒了。啊，就犯这个突击罗罪。是要菩萨住律瑜界，就是啊，他安住在清净的呀、啊、菩萨的律瑜界里边。啊，于一日一夜中，就是二十四小时内，就是说时间啊。要佛在世，如果这个时候有佛在世间，要佛塔庙，就是。要是佛塔就是供养佛的舍利的地方，要庙就是供养佛像的地方。这两句呢都是指佛宝说的，哈。这个要字，要佛在世，要佛塔庙。这个要字表示啊，你或者对佛供养了也可以，或者是对塔庙供养了也就可以了。或者两方面你都能供养，都好都好。要法要经卷，这以下呢是说这个法宝。这个要法要经卷呢有什么不同呢？这个法啊是正法，要经卷是教法啊。这个教法就是佛用语言文字啊表达出来的这个正法。有语，有文字，有音声，有这个法音，我们可以听闻，或者有文字，我们也可以阅读，能明白佛的正法，这是属于教法。头一个要法呢，是这些圣人的正啊，所正的法
那是离名言相的境界。啊，这是两种是不一样的。啊，要经卷呢，我们凡夫也可以阅读，可以思维，可以修学。这个正法那是圣人的境界，我们实在是是摸不到边际了啊。但是这也是我们恭敬的地方啊。要菩萨修多罗帐，这底下嘛分别啊，这个经卷呢，要菩萨修多罗帐就是大乘的经帐啊。要菩萨摩诃勒伽帐嘛，也可以说是论帐啊。这样子。要必修僧，要十方世界大菩萨众，这前边那是说法宝啊。这下边呢说到僧宝，这个要必求僧啊，在宣章大师翻的戒本上没有这句话，但是这个谭无菜翻译有这句话啊。这个要十方世界大菩萨众啊，这个大菩萨众啊，这个大字应该说是都是得无生法眼的这些圣人，已经入圣位的菩萨了。那么前面这必修僧呢，也应该是指啊得圣道的这些圣人啊，有初国以上啊，初国、二国、三国、四国这些必修僧。这个就是供养三宝啊，这个宝这个字，所以这个必修僧宝啊，应该是得圣道的人，没得圣道的人呢，不能称为宝啊，称为僧可以。但是称僧宝还是不及格的。要十方世界的大菩萨众呢，也是得无生法眼以上的圣人哈。那么这是僧宝啊，这僧宝里边呢，有小乘的僧宝，有大乘的僧宝。大乘僧宝啊，这个应该是从初地以上啊，都是圣人的嘛，就是僧宝。要不少多供养乃至义理，前边是所供养的境界啊，所供的境界就是佛法僧宝。那么受了菩萨戒的人呢，你不能多，少也可以，那少也没有啊，不多供养，少到什么程度呢？乃至义理，就是你深夜的供养啊，你能礼拜。啊，向佛法僧礼拜啊，乃至不以一计赞叹三宝功德啊，说是你做一个计呀，赞用一个计四句计哈，赞叹佛宝、法宝、僧宝的功德，你也没有这样做啊，最少是一计也没做啊，乃至不能一念静心者，前面一礼也是深夜的恭敬。赞叹三宝功德是口业的呀，恭敬供养，乃至不能一念静心，这是意业的供养。这个宣章法师的翻译这个戒本呢，这个地方也是一念静心呢，随念三宝功德。这个静啊，就是内心清净，内心怎么清净呢？就是随念佛宝的功德，你念法宝的功德，念僧宝的功德，那也应该说是等于是修止观了哈。你心里面呢，修奢摩陀能寂静住，然后去观察如来应供正遍知明心住，啊，观佛的功德，那么那就叫一念静心，或者观这个法宝的功德。啊，法宝的功德，这个法宝这个初中后善啊，或者我们呢，是你要是读经，把《金刚经》背下来，能把它背一遍，那也算不错，也算是啊，也算是念静心了。嗯，或者念这个僧宝的功德，僧宝的功德，那就是念他的戒定慧解脱戒的自见了。这个《法华经》的安乐横品呢，那一段文啊，那也就是念法宝了，
啊，也就是也是这样意思。这里面应该说是，就是对于法宝，你意业内心里面呢有清净的止观，那就算一念净心的意思哈。说是这位菩萨啊，身没有连一个礼拜都没有，口业连一个季的赞叹三宝功德也没有，乃至不能一念净心，这样子功德也没做啊，是名为犯，这就是犯了突击罗罪了，好，是众多犯。这个众多犯呢，就是这四十一条戒啊，四十一条戒都有这件事情，那可以说是众多犯。又这个众多犯的意思啊，这个犯违犯这条戒呀，有很多种不同，啊，这个众多的不同，啊，什么不同呢？是要不恭敬，你因此而犯了这条戒。所以说我没有啊，礼拜佛，我没有恭敬心，我不礼拜佛，那这就是犯了哈。那不对佛法生没有恭敬心呢，那就是有点慢的，高慢的意思了。所以这是不恭敬犯，要懒惰，啊，要懈怠。这个懒惰懈怠呀，啊，这个在这里说你懒惰和懈怠是相同的意思啊，没有差别，就是，啊，这个修善断恶的事情啊，修消善法断一切恶这件事，啊，不肯做，不肯修善，也不肯断恶，就是自己的身口意啊有很多的污染啊，很多的罪过，而自己不肯把它清净出去，不肯呢把它消除去一切恶事，不肯这样做，不肯呢积极善法，那就叫做懒惰啊，叫做懈怠。所以你又懒惰懈怠呀，啊，而没能够供养三宝，没能这样做啊，是犯言无起。你要不恭敬犯，要懒惰懈怠而违犯了这条戒，啊，这样的违犯呢，是眼目心生起的。你对佛菩萨对三宝没有恭敬心呢，你懒惰懈怠，这是眼无，啊，这个就是，啊，这个突击罗罪是重的罪了，啊，是要万物犯非眼无起。要是这个人呢，啊，这位受了菩萨戒这个菩萨，他的记忆力不好，忘了。这个念呢，念心时候很差劲儿，就是不记忆这件事。这件我要是不供养三宝，一日一夜中我不这样供养三宝啊，是犯戒的。但这件事忘了，不是故意的，这样子违犯了的时候呢，非眼无起，啊，就不是眼无心起的哈。但是啊，这个犯也是犯了，但是不眼误，那这是轻垢罪。前边是眼误心犯了这条戒，那是重垢罪。重垢罪呀，啊，你要向一个人忏悔的，啊，向一个布特嘎罗，向一个比丘尼忏悔哈，啊。要是非眼误起，你自己责备自己，啊，也就可以灭罪了。不犯者入净心地菩萨。如得不坏净必求，如得不坏净必求，常法供养佛法圣宝。说怎么样才算呢？不犯这条戒呢？当然呢，你要是这个你能这样子随顺这条戒供养佛法圣三宝，那当然不犯。另外又有这里面又有一个意思哈。就是你没有失去礼拜，也没有一句赞叹，也没有一念净心，你没，但是也不算犯，那是什么呢？入净心地菩萨，就是这个得无生法眼的菩萨，他那个修这个修止观呐，修四念处啊，把内心的烦恼断了，啊，要是入净心地，应该是说。
就是实地菩萨都是净心地菩萨啊。一个初欢喜地呢，那是断了分别恶执、分别法执啊，这么也姑且这么说哈。当然用天台宗的说就我有点不同了哈。我或者我不说天台宗了。那么入净心地菩萨呀、就是他得到这个无我的智慧了，他和这个啊这个也分别法执也是断出去了，所以他能见到我空法空的真如理了啊。这个时候与理相应的时候是个清净的境界啊，他心清净没有烦恼了啊。那么这个菩萨呢，他要是这个正念一提起来呀，就入于圣境了啊，那这圣境是无为的境界了啊，那这个不算犯啊，他没有去礼拜这不算犯，他没有说一个偈子赞叹三宝这都不算犯啊。如得不坏境必求常法供养佛法圣宝，所以入净心地菩萨这个人呢，他的境界就像啊得啊正得不坏境啊，就是事不坏信呢，就是出果必出果啊，出果须得还呢。他对佛法生戒的信心呢，是不可破坏的。他到那儿，所以这个净这个字就是信心的意思，啊，不坏信，这里翻个净啊，不坏净啊，是信字加一个净字叫净信，啊。因为你要对佛法生有信心呢，你这个信心现前的时候，没有疑惑的时候，也是清净的啊。有疑惑就是无着了，嗯，这也看出来呀。假这个假设我们呢，我说这话，我不知道你们心情怎么想啊。如果我们出家人呢？一个出家的受了三坛大戒的人呢，不学习佛法的话，这还是学世间法。如果我们要讲佛法的时候，说不坏境必求，你心里怎么想？所以这个必求啊，对佛法生戒得到不坏心，他的信心呢不可破坏了。我们怎么想？说是我们学习佛法的时候说，这个佛教徒啊，有外凡有内凡啊，有见道修道无学道。你这个佛教徒在这几个位置在哪一个位置？你是属于外凡呢，是内凡，是见道修道无学道？你怎么想？如果我们完全不，我们出家人完全不学习佛法，这个五个位置里头都没有我们。外凡的这个内凡当然还是有点程度有修行的人，因为外凡呢也还是不错的呀，他还是学习佛法的，只是这个修行的力量不是太够就是了。要是我们不学习佛法的时候，外凡的这都不够，资格都不够。现在说是不坏境，那是见道的圣人了。这见道的圣人呢，他才对于佛法生戒的信心是不可破坏。我们要没到那个程度，我们当然对佛法也有信心哈，有信心还没到这个程度。我们遇见了啊不同的因缘的时候，来影响的时候，我们的信心能保持得住吧？能保持得住吧？这个不坏境必求是得出果的圣人哈，他也是见到我空的真如了啊，也得到无我的智慧，也是无漏的智慧，与我空真如相应的时候，也是无为的境界，一切贤圣皆以无为法而有差别啊。那么这个必求啊，和那个净心地必求啊，这地方是举这个例子，也就是相等的。但是这净心地的菩萨呢，分别法执是破了啊，不坏境必求出果，法执还是没有啊，这还是差了一点。而这个净心地不是有大悲心的，
不坏净必修出果圣人呢，大悲心也不能说没有，但是不能和菩萨比。现在只是说他得到无漏的智慧与真理相应，这个地方彼此是相等的。那么这样的圣人呢，常法供养佛法圣报，他心里内心清净啊，所以他是长时期的呀，永久的用这清净的啊，这清净无漏的智慧与真理相应的时候，他就有这个清净的境界，这是如说修行供养佛法圣报了啊。所以是常法供养佛法圣报，这个常这个字啊，还有点事情。这个要是在家人呢得到出果，在家的居士啊，又不善又不宜得到出果了啊。在家居士出果圣人还是有欲，也可以有夫妻的生活，他有的时候还是有眼误。有的经上也是玉切师的论上说，这个在家的出果有时候没有惭愧心，这话说得很重啊，说他没有，因为这个不是说一般的凡夫，这个出果圣人他知道这是不对的，但是还这样做，所以说他没有惭愧心。要是这个出家的比丘啊，只在家居士得出果的人啊，要出家的比丘啊，那应该是常法供养佛法圣报，可以这么说了。但是出家比丘尼得出果，偶然的也会有十念的时候，但十念的时间短，失掉了正念也有烦恼。在这个阿含经上说形容那个境界呀，就像这个锅烧红了，滴上去一滴水，这滴水很快的就干了。说那个出果圣人呢，他心里有烦恼的时间就是那么多，就是很快的这烦恼就消除了。这样说呢，就是他十念的时候时间很短，所以也应该说是常法供养佛法圣报。要是这样说，入净心地菩萨如得不坏净必求啊，当然也是常法供养佛法圣报，也是这样子。这个第一不供养三宝戒，这说得很详细啊。这一日一夜中啊，你一定要栽培善根，一定要栽培善根的啊。要是我们呢每一天的学习佛法，你每天有静坐修小止观呢，那么这件事就是过得去了啊。当然你要是买花供佛，买果供佛，常常礼拜佛，那当然这条戒就是清净了。这个偶益大师在这个地方呢，他又发挥了一段啊，我念你们听听啊。于佛得不坏净啊，宁舍生命终不归外道天身。这个出果圣人呢，于佛得不坏净了啊，他能够达到什么程度呢？宁可死掉了，我这生命都不能活下去了，宁可是这样子啊，终不归依外道天身，不会归依外道的，不会忽然间去相信上帝这回事情，不会有相信其他的宗教的。于法得不坏净啊，假使以邪法串入正法，能辨其邪。这个出果圣人啊，就是有的人呢，他是有意的把邪法放在佛的正法里边，这时候这个出果圣人他能知道这个是邪法不是正法，他有这个智慧。这个出果圣人假使以正法混入到邪法里边呢，能识其正，知道这是正法，终不依于外道典籍。这个出果圣人能有这个得不坏净的人呢，有这个程度，那个这样的哈，
是见圣意即清净生，恭敬亲近。啊，这个出果圣人呢，看见这个圣意的出家人，圣意的佛教徒，啊，就是已经得无生法眼、得圣道的出家人，或者在家居士得圣道的。这个清净生呢，没得圣道，但是持戒清净啊。那么这个出果圣人看见这样的人呢，恭敬亲近啊，见雅扬即无禅生啊。见这雅扬生呢，就是没有学过佛法啊，是不懂得佛法，不会宣扬佛法的。既无禅生啊，就是没有惭愧的出家人啊。怜悯摄护，这个出果圣人看见这样的佛教徒啊，他生怜悯心，还是爱护这个人，摄护还是爱护这个人的啊。不生骄慢，他不生骄慢心。其实是能生骄慢心，出果圣人还有傲慢，啊，出果、二果、三果，还是有傲慢心，但是很快就觉悟了啊，他就把这灭掉这个傲慢心，所以说不生骄慢哈。即退堕心，出果圣人看见这种境界，他不会退堕，不会退堕的。要是我们怎么样？是这样。终不依外道邪众，这个出果圣人呢，终决定不会呀、啊，去皈依外道的邪众的，不会有这样。于戒得不坏境啊，宁舍生命，终不毁犯所受诸佛境界。这个出果圣人对于这个戒呀、啊，得到不坏境的，得到不坏的信心哈。怎么叫做于戒得不坏境呢？宁舍掉了生命啊，也不毁犯所受的诸佛境界。受了戒一定要清净，一定是清净。这个在《先于因缘经》上有个故事啊，这个出果圣人死掉了啊，第二生又来到人间呢，在一个以屠杀为职业的这个家里边。投生了，那么小孩子渐渐长啊，长得大了啊，他的父母也就叫他去屠杀，他不杀。后来他的父母啊，给他一把刀，给他一个羊，就把他关在一个房子里边去，就是这样的。后来隔多久，他的父母去看他，他自杀了。他不杀这个羊。所以这个我们学这个俱舍论呢，就是容易有一个地方有点误会啊。出果有隔音之谜，出果没有隔音之谜。他前生得了出果以后，第二生假使他不遇见三宝啊，他的圣道的智慧不失掉，他也不做恶事，他知道不会糊涂的。那么为什么说他是隔音之谜呢？怎么讲法？我们有讲俱舍论吗？有讲俱舍论。这个讲俱舍论，我说一下，看我说的对不对哈？是得出果那一生，就是前生他是个生死凡夫，但也再别善根哈。然后死掉了，这一生来到人间的时候啊。他生来这时候还是凡夫啊，他有隔音之谜，前生自己不见得会知道。但是这一生他要是遇见三宝，出家修学圣道，能得出果。只隔音之谜只是这个时候的隔音之谜，不是已经得了出果以后有隔音之谜，没这回事情。这是、这个出果圣人哈、啊。出果圣人呢，得不坏境的这个相貌哈，这个我现在又有这个分别心了，所以我们要努力地学习佛法，要知道什么是佛法，什么是不是佛法，要达到这个程度。达到程度，我认为还不是容易啊，我看不容易。我现在不要说名字。我在一个地方遇见一个弟兄，一个我们出家人呐、啊。我说你现在在做什么？他说我现在在静坐修禅。
我说你修禅是跟谁学的？他说在某某地方，我跟他学的禅。我说你说说我听听。他就说说。我说你住佛学院吗？说我住过。我说住了几年？说六年。我当时这个心很不舒服啊。我说你这六年的佛法白学了。就是他这个人说这个禅，邪知邪见嘛，不是禅嘛，但是他不知道。他不知道那是错误，你看会有这种事情。阿弥陀佛，这是，说我们现在呀，我们今天的佛教，我们要努力呀，要努力一点。要菩萨多欲不知足，贪着财物，是名为犯众多犯。这是第二啊，这是第二个，突厥罗罪，贪财物戒。说要菩萨多欲不知足啊，这个发了无上菩提心的人呢，这个发无上菩提心呢，这个发四虚的呀。菩提心，我昨天念那个文哈，我现在再念一念，我感觉我昨天念那个发菩提心那个文呢，少念一句，啊，就是长老意念，从今日长老意念我如是名啊，长老意念我妙境必求啊，从今日始，从今天开始啊，从今日发多罗三藐三菩提心，唯欲摇移诸有情故。啊，从今以往，凡我所修，不使持戒、忍辱、正勤、净律、忌讳，一切皆为正得阿多罗三藐三菩提故。啊，我今于诸菩萨和合出家，愿尊正知我是菩萨。我昨天忘记了这一句哈，愿尊正知我是菩萨，说这么三句哈。这个发四虚的菩提心呢，就是凡夫嘛，发着四虚菩提心。这个发无上菩提心呢，由自己的主动，啊，他发无上菩提心呢，这个人一定是学了一个时期的佛法了，和我们现在的呀，我们今天的汉文佛教有一点不同，哈。我们不见得一出家一剃头就发菩提心，其实严格的说，皈依三宝就是发菩提心的，有这种意味的。但是这个多数是办不到这里哈。那么我们经过一个时期的学习佛法，然后在内心上的运，长时期的思维的酝酿啊，发出无上菩提心来，当然这是最合乎标准的。要是我们呢，剃我们也皈依三宝，也可能受五戒，然后剃度了啊，也可能师长给受了沙弥戒哈。我看多数没有发无上菩提心，那么到了去受戒的时候嘛，也就是、啊、那样子受了，发菩提心没有？我看还是没有。要是这样子啊。这样子你当然你要能够来到佛学院来呀，啊，有师长的教导，自己肯努力的学习，也可能慢慢能发菩提心，能发无上菩提心，那也就是合格了哈。我们说这个不合格的我们不算数，我们说是合格的哈，自己呀是受了菩萨戒以后发无上菩提心。或者是先发无上菩提心而后受菩萨戒合格了的人，这个人呢应该不是平常人，应该不是平常人的，不是平常人。我们在看着戒律上看呢，是要菩萨多欲不知足，那么这个发无上菩提心这个人呢还有这个问题，这是这个事情怎么讲法呢？这个藕益大师啊，他的解释呢，是习所成性啊，
各有偏重哈，就是我们人呢无始劫来的熏习啊，就是这个人他就是啊贪心大，他明知道是不对，但是还是制服不了，就是贪心很大。有的人呢贪心不是很大，就是嗔心很大，明知道不对不能调伏，这情形就是有这种事情。所以这个地方啊，要菩萨多于不知足啊，我们应该这么说，应该这样想这件事，这样观察这件事，就是这个人呢也有很多的优点呢，啊，这个人的确是发了无上菩提心，但是还有这么一个污点，应该是这么想，应该是这么说。可是也有的人呢没有什么污点，他是不是圣人，他也是发了无上菩提心的，他没有入圣道，但是贪嗔痴都轻微，也有这种人。那种人当然那就是更好了。现在治这个戒的时候，就是偏疏这个特别的习气偏重，偏重的人。我这个看这个《扎尔汉经》，有一件事，就是阿难尊者呀从外边回来向佛报告，说我将才呀经过一个聚落，看见母母比丘是大家认识的。目无必求啊，抱着两个女人在那里、啊、抱着两个女人就是在那里就是这放逸的事情了。佛说你不要说，他七天呢以后得阿罗汉果。那么这个话就表示什么呢？就是这个人呢他的这个欲心是重的，已经是必求了嘛，啊，你去这样放也是必求，但是他无漏的善根栽培的也特别厉害，他天生栽培这个四念处啊，修修四念处啊，这个观身不净，观受持无，观心无常，观法无我，他这种啊清净的善根也是很有力量啊，所以他的心一念的一觉悟了啊。就会丢掉了，丢掉了。他这个修四念处的时候，一下子得阿罗汉果，而且还是有神通不？因为这个比丘他这样做，他的名誉不太好嘛。忽然间得了阿罗汉了的时候，有些在家居士说：“母母比听人说母母比丘得阿罗汉了，哦，真的吗？”就来试验他呀。所以那个居士也是一个是啊，是个优婆塞呀。也是一个有智慧的人呐、啊，但和他见面还是很有礼貌的嘛。所以说我是听说大德得了圣道了，你有没有神通？你现一现我看看。哦，这个比丘好，说好，说是怎么现法呢？是这样的哈，你堆一堆柴，你把你这个所用的这个手，这个手巾呢，放这个柴上。然后把这个火点着了，这个火猛火燃烧下来，这个手巾不烧，还是原来样，一点黑色都黑烟都没有，就现这个神通了。但是现完这个神通呢，他就走了，他就离开这个地方了。所以这个从佛法，从这些传记上这些事情看哈，从这个菩萨戒上看呢。就是有的人呢这个烦恼的熏习也特别重，但是他圣道的熏习没有，那这个也没有希望，没有希望了。但是有的人呢他圣道的熏习啊不是够力量，但是可以熏习过，但是现在烦恼不重，这种人呢来到佛教里面来啊，如果他的师长是圣人的话，像优婆夷多尊者的话，那么就给他栽培，他烦恼不重啊，就给他使令他栽培这个善根，尽量栽培善根呢，这个人可以得圣道。要是业量特别重的呀，而善根呢也是有，但是不够力量，就是得要用对治习禅。这个天台智者大师，这个在这个维摩经述上说到这个事情。这个对治习贪呢，就是你这业障特别重啊，但是有善根，善根被业障障住了啊，就是给用对治习贪多忏悔，
多忏悔，把业障消除了，然后给你说四念处，你就得圣道了。这个在法华文句上嘛，智者大师说，舍利弗尊者呀，没有业障而善根特别深厚，所以一下子就成功了。这个子曼，子曼是谁？央伽摩罗，央伽摩罗这个人就是业障也很重，善根也很强，所以他也能得圣道。这个周利盘特嘎这个人呢，这个人怎么样？他的善根也是有，但是啊，业障也是有一点儿啊。但是经过长时间的熏习呢，他们也得阿罗汉果。所以这个业障有轻重，善根也有强有要的不同啊。我想我们各位同学啊，也不可思议。我想如果你能够好好努力啊，修四念处也是一定有希望，但是你要不修可不行，不修就不行啊。有人问我一个问题，说是你这个为什么有人修修圣道很久很久才得到，有的人修了很久啊不得圣道，有的人修很快就得圣道，怎么回事呢？我答复他，我们简单的说，你这恶执啊，执着恶有真实的体性啊，你又这样的恶见呢、啊、你用四念处的这个般若的智慧来破你这恶执啊，如果是你这恶执特别厚啊，那么你就要时间长一点，你的恶执要是薄，你很快得圣道。还有这个恶执修无恶观，这个智慧啊利也就能快。如果是你啊，这个无我观的智慧啊钝，那就是慢一点。所以这个执着也有厚薄，你修着无我观的智慧也有厚薄，也有利钝。所以时间呢，就是有快有慢的不同了，就是这么回事儿。要是我们把这个，像《玉器师的论》里面的不如理作意那个地方啊，说那无我观说得很清楚，但是《阿含经》里面，我看最好是看看那一段无我观，然后再读这个《阿含经》啊，或者把《中观论》那个自性空的道理你读一读，然后再读这个《阿含经》啊，这个无我观不是难事，得圣道应该很容易。应该是很容易的呀。我这是说了一些其他的话，现在还是说把这一段讲下来哈。要菩萨多欲不知足啊，贪着财物啊，所以发了无上菩提心这个大人呢，他有这样的污点，他有其他的优点的，但是也有这个缺点呢、啊。说多欲啊，就是啊。这个贪着，在这上这个意思是贪着财物。什么叫做多欲不知足呢？就是贪着财物，他已经有了多少财物，还真是不知足，还要再贪求，那么这叫做多欲不知足啊！哈，贪着财物啊，是名为犯，这就是他犯了这条戒了，犯个突击罗罪啊。这个后边的文有提到啊，这个发了无上菩提心受了菩萨戒的菩萨呀、啊、他是这个他和比丘不同，我昨天说过哈、啊、他可以积聚财富啊，乃至百千的他都可以积聚，因为他不这个菩萨大悲心的境界，所以他不是为自己，这样不算犯戒。而这位菩萨呢，多欲不知足，这个人就是为自己了啊，贪着财物哈，所以四名为犯哈，众多犯，这和前面的意思一样，这个犯还是有众多的不同的。是犯染物起，这里说的这个贪欲不知足、贪着财物四名为犯呢，这个是染物心，他有贪心呢，啊，这是染物心生起的。
说不犯者为断彼故，说是这个菩萨呀，他也是积聚了很多的财富啊，但是他没有犯戒啊。这个为断彼故，这个彼呀，应该这样说哈，就是为了他这个菩萨，他自己反省自己呀，我有贪着心，我的贪心很大呀，我为了啊断这个贪心，啊。我有贪心不对，我要想办法对治它，把它灭除。能发起这一念心很难得，很难得呀！能发起自己反省自己有过失，要想办法对治，这是很不容易。我感觉很难得。我自从出家以来呀，在也住过多少个庙，也住我住过三个佛学院。我就看见了，当然这是我就是看别人不对。我看见有些同学完全没有改过的意思，是很明显的有不对的地方嘛，没有改过的意思。现在是唯断彼故，就是这个菩萨有警觉啊，我有贪，我贪多欲不知足啊，贪着财物这是不对的呀，我要把这个贪心断掉它，啊，消灭它。是起欲方便摄受对治，就这个起欲，就在自己这个贪心里面建立一个清净心的，建立一个清净的愿望。这个欲就是愿望，建立一个清净的愿望，就是要断掉这个贪心。那怎么办呢？方便，就是发起了行动，发起了行动啊！摄受对治，这个摄受呢，就是学习呀。断掉贪着的法门，学习这个法门，学习这个法门哈。这个学习消灭内心、消灭自己的贪心的法门，叫做摄受啊。对治学习了以后呢，就修这个法门呢，来灭除这个贪心，是这样意思。啊，摄受这个方便呢。就是精进的学习这个佛法，来对治这个自己的贪心，要这样做。性力烦恼更烁烁起，但是啊，虽然是这样做了啊，但是还是我们并没能满意。性力烦恼，这个性啊，就是他的心，他心里面那个有很锐利的这个烦恼，这个烦恼很刚强啊。虽然是修这个修止观了啊，但是这个烦恼还烁烁的现行，烁烁的现行。这样时候呢，这不算犯，这不算犯这条戒。但这件事我们在想啊，你要继续不断的来对治，那就还可以原谅这件事。要是你完全不去对治，你继续这个贪心在活动，那就是犯这条戒了，犯这条戒了，应该是这么说哈。可是要是自己修止观呢，来对治这个，或者是要是贪着财物，或者修无常观也可以，修空观也可以哈，修这个一切有法如梦，如梦观也是可以哈，也可以对治。初开始休息的时候，可是我还没有笑，这个烦恼还是在活动啊。但是因为你采取行动了，就是不算犯戒。可是你要是继续活，烦恼继续动，你不对治，那这就算犯。你继续的对治，继续对治，终究有一天是调伏了，不会永久这样子。所以这个地方呢，就是这就是开源了啊。就是你要继续的对治它呢，就不算犯戒，啊，有这样的味道，啊，有这样意思。要菩萨见上座有德应敬同法者，骄慢嗔恨不起恭敬，不让其弱，问讯请法，喜不酬答，是名为犯众多犯。这是第三条戒。不敬同法界，
是药菩萨见上座，啊，在上面简单的说呢，就是在你以前受戒的，那就算是上座。但要是这个出家的菩萨啊，出家的菩萨看见出家的菩萨，那么你是你先受戒，你就是上座，啊，我在受戒一年，那么那个人受戒两年，那他比我先，他就是上座，不必说一定受了走九年啊，这是下座，受了十九年、三十年，这是上座、中座，不是不必那么说哈。但是要在家菩萨呢，见着出家菩萨，那应该都是上座，啊，这个地方应该这么说哈。如果说是在家菩萨，他受戒受菩萨戒三十年，我们出家的菩萨受戒才十年，称他为上座，这也不应该这么说哈。有德见上座，有德哈，这个有德就是这个人持戒持的清净，或者这个人呢修小圣道。修止观、修禅的人，有功夫的人啊，那么就是有德啊。应敬同法者啊，当然这个像上座，我们也应该恭敬他。他有德，或者说是他不是上座，但是他有德，你也应该恭敬吧？啊，也是应该恭敬哈、啊。是同法者来，同法者来。这句话应该是总果前面有上座有德，大家共同啊持菩萨受菩萨戒修孝圣道的人，那就叫同法。在大般若经上说是同学啊，大家共同学习圣道的人。要是我们呢，你要是读完了大智度论，然后读金刚经，金刚经不可思议。我们要是读完了大智度论呢，当然你要用心学习，然后读大般若经，大般若经不可思议。要是从这样的学习佛法以后啊，要是那个人修修般若波罗蜜，你心里面自然生恭敬心，生恭敬心的。因为修修止观的时候啊，当然他我们就说他还没得圣道啊，但是他有相似圣境。相似与圣境相似的境界，你对诸法皆空啊，这种圣意，你能够啊通达无碍了啊，叫俄空法空的通达无碍了。要是那个人呢，奢摩陀有点相应啊，修着俄空观、法空观，那这个人与圣人相似了，你不生恭敬心吗？何况他要是圣人，更是不可思议啊。要是我们不修止观呢，你对圣意不大，只文字上啊可以过得去，但是没能真实的呀、啊、觉悟啊，什么圣人怎么的呀，心里面不感觉到有什么事情。所以我们对佛法僧没能得到不坏信，就是在这里呀、啊。为什么出果圣人能够不坏心呢？他就是有这样的智慧了啊，因为他是觉悟了圣地圣义地了，他才知道啊，佛的境界不可思议。我们要是没有到那个境界，佛的境界不可思议，有什么不可思议？心里面迷迷糊糊的呀，是不一样，完全是不同的呀。所以这上面说啊，要菩萨见上座有德，应敬同法者来，应该恭敬的呀、啊。我们都是学习圣道的人来了，骄慢嗔恨不起恭敬啊。如果这个菩萨呀、啊，忽然间这个骄慢心重，骄慢心大，就是有的人贪心大，有的人嗔心大，有的人骄慢心大。这个骄和慢有点不同哈，这个骄啊，就是心里面有所仗势啊，自己高起来，就是骄；慢是瞧不起别人，瞧不起别人啊。这嗔恨，这个嗔应该就是愤怒，这个恨呢，也就是个嗔心呢、啊，一直的在心里面不弃舍，就是恨啊，不起恭敬。
这个上座有得应境同法者来了啊，或者是你到他那个地方看见的他，或者他到你这个地方来看见了哈，你对这个人呢不生起恭敬心，你有骄慢心，有嗔恨心的，你心里面有这样的厌恶心的，不让其坐，不请他一个这个一个座位，也不向他问讯哈，向他问安哈，也不向他请法。这个呀、啊，当然这个事情很难说哈。就是我们现在的佛教，我看就是不是那么正常，就是我们出家也不是那么正常哈。所以如果他是啊，说我出家五十年了，但是他才出家十年，但是他学习佛法很广博、很渊博而又修行，那么你应该向他请法哈，向他问，应该恭敬他。或者他在这地方说他向你请法哈，问讯请法，喜不酬答，说是那个上座有德应境同法者来向你请法，而你也有骄慢嗔恨呢，喜不酬答，不回答他，不睬他，不让其坐，不问讯啊，不让其坐，他问讯请法，你不酬答他啊，这个事是那样哈，不让其坐是上边向上啊，问讯请法是向下哈，是两回事。是名为犯众，那么这就是犯了这条戒了，不敬同法戒，犯了突击落罪的。是犯言无期，这个犯突击落罪呀、啊，是因为你内心里面有骄慢呐、啊、嗔恨，不让其坐，他问讯请法，喜不酬答，都是由骄慢嗔恨心来的，不恭敬啊哈，所以你这个犯戒是言无心。你有骄慢心，有嗔恨心的不，啊，要懒惰懈怠，啊，要是懒惰懈怠哈，要无忌心，就是没有骄慢心，没有嗔恨心，无忌心。要忘物，要忘了这件这么做是犯戒的啊，你的，那么你这样你就是犯了戒，非言无忌，不是不言无啊。但是这个地方有的问题、啊，前边那一条戒。就是第一条戒，对于三宝啊，啊，你那地儿要懒惰，要懈怠，犯是犯眼无起。这一条戒说呀，是要懒惰、懈怠，要无忌心，要万物犯非眼无起。这和前面有点问题，有点问题啊，有点问题呢。前面是指三宝说，是大众佛宝、法宝、圣宝，这地方这上面只是单独指这个人说的。这个文上看出来有这么点不同，所以这样子这个过失轻一点。你对于佛法生三宝是那是很广大的境界，你发了无上菩提心，对三宝没有恭敬心，你懒惰懈怠，这个是犯。这里面是单对这一个人啊，那么这个地方是犯的，是非言无忌啊，不算言无犯啊，不犯者要重病。所以我不犯这条戒呢，要你有重病，有重病，当然你这时候啊，你身体都不自由了啊，那么就不算犯。要烂心，啊，心里面呢，就是散乱的太厉害呀、啊，那也就是啊，特别严重了的人哈，那也不算犯。要眠做脚响。要是你在那里呀、啊，或者在那里卧在那里，或者坐在那里打盹呢，就睡着了啊。而那对方因为你呀、啊、没有睡觉，要眠是这位菩萨啊，坐脚响是对方啊，因为你是没有睡觉，因为你没有睡觉嘛，所以向你问讯，向你请法啊。他不知道你是睡着了啊，喜不答者，你没回答他，是名不犯，这不算犯戒啊。要上座说法即决定论时，这里面又有不同的情形哈。要是这个上座，他在大众里说法的时候，要决定论时，就是评论这个法地呀、啊、邪正啊。评论这个受戒持戒的开遮吃饭
这个是在这个时候就决定论时哈、啊，要自说法，要你自己在为大众说法，或者是别人说法你在听法，要自在决定论时，要说法众中了，啊，你在别人的说法众中，你是个听法的人哈、啊，要决定论那个大众里边，你也在是听法的人，不离一不犯。你对那个上座，对他没有去礼拜，没有去有礼貌，那不算犯。这个地方就这是开源，这不算犯哈。在大众之中，你不去啊欢迎他，没去礼拜他不算犯。要护说者心，要护说者心呢。比如说那个人在说法的时候啊，你在听法。如果你要去对那个上座，对他去欢迎他，对他礼拜啊，那个说法的人心情不高兴的话，你要是有这样的顾虑，你不去礼拜他，不去欢迎他，就是护说者心，护啊爱护说法人的心呢，叫他不要动念头。那么你不去礼拜，不去欢迎这位上座，那也不算犯哈。要以方便令彼调伏。那么这个对方来的这个人呢，和你以前有事情哈，或者是你的同学啊，或者是大家是平等的地位的人哈，或者是一种，或者是你的学生也好哈。他有过失，你去教导他，他不接受，他不接受哈，他没有改变，没有改过。那么这时候他来了，来了的时候你不睬他，你的目的是什么呢？用这个不理睬他的这个方便来调伏他，叫他改过。这样子你不算犯。因为你这还是一个好心肠嘛，不是娇慢嘛，不是那个意思哈。是要一方便令彼调伏，令彼的过失得调伏，舍离的弃舍这个不善的事情啊，修修善法，你这样做，这也不算犯。要护生智，要护多言义。说是那个人那个上座来了的时候啊，这个上座有问题呀、啊。这大众生啊，通过了一条法律，通过的了一条，有一条，有这么一条吧，是某某人呢，这个也有什么什么过失，我们大家要制裁他，大家不要理睬他，和他莫边他。大众生有这么通过了这一条法律的话，那你这个时候他要来的时候，你为了啊守这个大众生的这条规矩，你不理睬他。这是对的，你要理睬他，就是违反了大众生的规矩了啊，啊，这也不算犯啊。要护多言义，说是不是生智啊？但是大多数人呢，对这个人有意见，说这个人呢怎么是有什么问题？如果你现在对这个人表示啊有礼貌，你对他来往啊，对他怎么表示恭敬啊，那么大多数人认为你有问题。所以要护多言义啊，所以你不礼拜他，你对他不回答，他向你请法，向你问讯，你不回他，不回答，这都不算犯。阿弥陀佛，好，今天。